花钱大手大脚的10位女明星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，和你手舞足蹈到梦想，像从来没有试过往受过伤，还相信敢飞就有天空那样。我要在看的最远的地方，比第一道曙光在前方，被迫不太冷的雨滴和雪花，更坚持微笑要暖的像太阳。你比谁都还了解我内心的渴望，比表面来的